龟兔赛跑。有只可爱的小白兔非常聪明，但很骄傲。一天，它碰见小乌龟，不屑一顾地说：“乌龟，你敢跟我赛跑吗？”乌龟伸出脑袋，抬头看了看，天气很好，蓝蓝的天空，悠悠的白云，暖暖的阳光。只是它没有理睬小白兔。兔子见乌龟没有说话，以为乌龟不敢比了，便傲慢地说：“真是胆小鬼，你要敢比赛，我……”话没说完，小乌龟插嘴说：“比就比。”小兔子一听，差点笑破了肚皮。乌龟，你真敢跟我赛跑？那好，我们从这儿开始跑，看谁先跑到山脚那棵大树底下。预备，开始！兔子撒开腿就跑，它跑得真快，一会儿就不见踪影了。兔子跑了一会儿，想，乌龟爬得那么慢，我呀，先在这儿睡上一觉。于是兔子选了一块舒适的草地躺下来睡着了。乌龟呢，它一个劲地爬呀爬，等到爬到兔子身边时，已经累坏了。兔子还在睡觉，乌龟也想休息一会儿，可它知道兔子跑得比它快，只有坚持跑下去才有可能赢。于是它又不停地往前爬，离大树越来越近了。终于到了，小白兔也终于睡醒了。它往后一看，咦，乌龟怎么不见了？再往前一看，哎呀，乌龟已经爬到大树底下了。这场比赛当然是乌龟赢了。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永远不要骄傲。要想取得最终成功，必须要通过自己不懈的努力。谦虚使人进步，骄傲使人落后。Thanks for watching.